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世金说频道。今天带给大家的是一首隋炀帝杨广的《春江花月夜》。欢迎还没有订阅的朋友点击订阅和分享。暮江平不动，春花满正开。流波江月去，潮水带星来。朋友们，是不是很难将诗中优美的诗句和这位好大喜功的亡国之君联系起来呢？诗题《春江花月夜》出自隋朝乐府诗集，相传最早为南朝陈后主所作，为隋乐府诗集所收录。隋炀帝杨广，又名杨英，他是隋文帝杨坚和文献皇后独孤伽罗的次子，也是唐高祖李渊的表弟。史书上记载，杨广姿仪甚美，敏捷聪明，性情深沉，不苟言笑。身为皇子时，接待朝臣，执礼甚卑，因此他的名声极好。还特别提到他雅好文艺，诗词精绝。后世对他的诗作评价很高，称其为并存雅体，归于典制。他的诗文在中国文学和诗歌史上有着重要地位。杨广为了博取崇尚节俭的父亲杨坚和母亲独孤皇后的青睐，他极力将自己打造成勤俭节约、谦逊的形象，联合重臣杨素，使性情率真、不拘小节的太子杨勇被废除。他借机上位，成为隋朝第2位皇帝。隋炀帝在位期间，加强中央集权，扩大统治的社会基础，打破门阀制度下的选才机制，将萌芽于魏晋南北朝时期的科举制正式确立为国策，不拘一格选用人才，为国家的治理和社会的发展注入生机和活力，对后世产生了重大影响。社会各个阶层都获得了进取和上升的通道，成就了盛世景象。为了巩固政权，隋炀帝修运河、征高丽，透支民力和军力，动摇了国本，致使天下动荡不安，群雄蜂起，军阀割据，重臣反叛，最终身死国灭，良为可叹可惜。我们都知道唐代张若虚的《春江花月夜》诗，但少有人知道隋炀帝杨广的这首《春江花月夜》。诗题原为南朝陈后主陈叔宝所创，是乐府无声歌曲名，原是陈后主所制艳曲之一，原词早已失传。杨广这首《春江花月夜》一扫原题内容的柔靡之象，代之以深邃沉稳、雄浑浩壮的阔大气象，映射了杨广内心深处的豪情壮志。暮江平不动，春花满正开。流波江月去，潮水带星来。这首诗声韵和谐，雅味正声，从中可以看出其诗歌风格是丽而不艳，柔而不淫，有正言之风，雅语之气。这首诗是本题现存最早的2首之一，其后才有唐朝张若虚的同名诗《春江花月夜》。此诗应是
隋文帝仁寿初年，杨广受命督军南征时所作。这时，杨广已被立为太子，志得意满，故有春花满正开之咏。诗人在暮色之中，放眼远望长江，烟波浩渺，沉沉雾霭之中，江水浩浩荡荡，向东流入沧海。江面平稳，波涛不起，夜色宁静，月朗星繁。在这连年征战的南北朝末期，仿佛为乱世之中的人们带来了安定的希望。江岸两边春花烂漫，绽放如火，烘托出大江南北显现出的复兴之象。缓缓流动的水波，犹如历史的车轮，生生不息，将夜空中的残月带去。黑暗的时刻已然将近，转瞬之际，晨星已经随着迎面而来的潮水渐渐升起。朝阳已尽，崭新的一天即将来临。水波浩瀚，星月交替，此情此景给人的感觉场面极其恢宏。空间的变换，时间的流逝，意境深远，韵味悠长。杨广此诗寥寥数句，便将整个春江花月夜的盛景呈现在读者眼前，让人读之有如欣赏一幅描绘山川形胜夜景的山水画，格调高远，风致宛然，令人心神安舒，心胸开阔。后世张若虚的《春江花月夜》与这首相比，可看出其传承启示的关系。这首诗在描绘春江夜景方面首开先河，杨广的诗风对后代诗人也产生了许多积极影响。他的诗中佳句常成为后世诗人模仿的对象，严加习用。杨广野望诗：寒鸦飞树点，流水绕孤村。斜阳欲落处，一望暗销魂。宋代著名词家秦观在名作《满庭芳》词中的斜阳外，寒鸦万点，流水绕孤村，就是习用了杨广的诗句。隋唐两代诗风之盛，杨广的诗力功不可没。让我们一起再来诵读一下这首诗吧。春江花月夜，暮江平不动，春花满正开。流波江月去，潮水带星来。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欢迎朋友们订阅、分享、支持，我们下期见。